做家电科技测评这么久，接触了很多大宅业主与全案设计师，发现了一个行业通病：现在市面上绝大多数的嵌入式冰箱都是伪嵌入，很多品牌宣传的隐形嵌入，橱柜一体化，但大多数装完就2个字：将就。柜体2侧缝隙过大，机会难处理，对我而言就直接破坏了大宅厨房完整的立体美感。有的冰箱门板还会外出开合卡顿，看似参数漂亮，实则工艺和技术根本不达标，根本适配不了高端大宅整装需求。今天尼莫就走进了赣州飞雪派克奢侈生活馆，带你们从工艺设计、硬件参数、实际体验3个维度，带你感受一下这个来自新西兰的国宝级家电品牌飞雪派克实力究竟有多硬核。但在此之前，我想先请你们看看整个门店的核心场景，就是我现在所处的社交厨房。区分于传统厨房拥挤杂乱、家电突兀的设计，这里是真正实现了厨电隐于空间。整套橱柜干净利落，所有厨电设备完全贴合柜体，隐形融入，多余外露的设备造型不存在。这就让厨房从单一的烹饪升级为家人相聚、朋友交流的中心。这是鼎奢整装厨房的核心逻辑。那接下来要介绍的就是整个空间的视觉焦点之一。便是这一整面嵌入式冰箱，也是咱们本次重点拆解对象。懂家电工业都知道，目前市面上主流鼎奢嵌入式冰箱，嵌入缝隙的极限普遍在4到5毫米，而飞雪派克凭借自研精密铰链、微米级装配工艺，再搭配一体化定制面板，就可以把嵌入缝隙控制到3毫米。什么含金量啊！只有柜门关上和橱柜齐平，家电柜体融为一体，才是完整连贯的橱柜立面。这不就彻底解决了嵌入式冰箱中不平、缝隙大、立面杂乱的家装通病吗 ？OK， 看完了外部的嵌入式工艺，咱们打开柜门，看看内部核心。这台嵌入式冰箱搭配品牌自研 Active Smart 保鲜科技，通过调控舱内气流温湿度，可以做到正负0.5摄氏度的精准控温。这叫什么？这叫机器主动适配你的生活习惯，长期保持一个稳定的处鲜环境。这样一来，它的保质周期就会大幅延长。同时，内置6档 VT 可变温区，就可以为各种食材匹配它专属的模式。像果蔬、生鲜、海鲜就可以分区精细化存放，覆盖大宅家庭全部储存场景。不仅如此，还有独特的模块化设计。传统的嵌入式冰箱都是固定单体结构，装修的时候只能让空间去迁就家电尺寸，而飞雪派克则打破了这种局限，拥有不同规格宽度，可以顺着业主的居家动线自由连排、灵活组合，是真正做到了家电适配空间，而非空间适配家电。这是鼎奢居家设计的核心科技逻辑。所以发现了吗？鼎奢家电的底气不是靠品牌标识加持，而是前瞻的技术理念以及深厚的技术积累。总之，飞雪派克秉持为不断变化的世界而设计的理念，依靠3毫米微缝嵌入守住厨房极简空间秩序，意图模块化组合适配不断变化的人居布局，还凭借主动式保鲜科技，秉持日复一日的日常使用体验。它是真的让家电服务于人，融合于空间。这其实也是鼎奢设计最珍贵的内核。